我告诉你啊，只需要1块豆腐、2根大葱，自己在家也可以做出和饭店一样好吃的葱烧豆腐。先把大葱切成马耳段，放碗里加盐、鸡精、白糖、蚝油、生抽、老抽、淀粉，1勺清水，搅匀备用。一个红心对你来说是举手之劳，却能让我能高兴一整天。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我点个小红心吧，非常感谢。豆腐用手掰成小块，这才是它的灵魂所在。油热下锅煎，开小火煎至一面定型后，翻过来煎另外一面，煎至2面焦黄，然后倒入调好的料汁，小火咕嘟2分钟，再大火收汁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葱烧豆腐葱香浓郁，比大鱼大肉还好吃。回家你也赶紧做起来吧。